家好，这里是台北音响。今天想用1分钟的时间来介绍使用 High-End 精神来打造的环绕扩大机——雅马哈7.2声道高阶环绕扩大机 A4A。它不仅采用了更好的元件与用料，进行细腻的提升和优化，采用 Qualcomm 的64bit 处理晶片 QCS407， 有了这枚高性能的晶片，几乎可以提升环扩所有面向的性能。DSP 晶片除了处理自动音场校正之外，它也负责制式多声道解码和许多的后期处理运算，就是施加音场模式和 Surround AI。尤其 Surround AI 可以说是近年雅马哈环扩重要的独门武器。如果您喜欢日系的声音， A4A 会是您不错的选择。欢迎到台北音响预约试听。